投资巴拉圭，永居马上给。真的可以一步到位拿到巴拉圭的永久居留吗？好啦，大家好，我是 J， 我是 KK， 今天就要深入研究巴拉圭这种快速简易，而且投资方式还超自由的移民方法。马上开始吧 ，Vamos！想要移民巴拉圭，大部分的朋友可能都听说过，要先从申请临时居留开始，然后乖乖等上2年，才能再转换为永久居留。但其实是有条捷径，是可以一步到位就拿到永久居留权的哦。没听错吧？这到底是什么神奇的方法呢？这就是透过巴拉圭政府设立的 SUAISE 方案，它直译过来就是企业设立制度。简单来说，就是透过在巴拉圭的各行各业进行投资，就能直接获取永久居留权啦。甚至对于未来有意入籍巴拉圭的朋友来说，这也是一条非常可行的通道啊！哇，所以这不就是巴拉圭招商引资的移民通道吗？能让想来巴拉圭的朋友变身加速师，加速2年进度，马上变身永居达人啊！没错，对于想在巴拉圭开启新事业、新生活的朋友，这绝对是个值得好好研究的途径。既然说得那么快，那从递交申请到真的拿到永居，究竟需要多长时间呢？这么说吧，在资料齐全的情况下，最快可能2周就能拿到。2周？这速度简直是火箭啊，比申请旅游签证还要快了吧？但这么好的事，到底要符合什么条件呢？会不会有什么隐藏的关卡呢？接下来就来详细拆解申请条件与流程吧。不如我们从最初准备阶段说起吧。这个专门为加速师设置的投资移民计划是要亲自飞到巴拉圭办理。那么在出发之前要做哪些功课呢？既然是要投资了，当然最重要的就是准备好钱嘛。哈哈，说得对。那到底要准备多少钱呢？根据目前政策，需要承诺在巴拉圭投资至少7万美元。好的，7万美元。那除了要有钱之外，还需要准备哪些通关文件呢？这里要有几份文件啊，就是出生证明，还有过去3年居住过的国家所签发的无犯罪记录证明。如果是已婚人士，要准备婚姻状况证明，像是结婚证书啦。这些文件是不是都得通过那个海牙认证，还要翻译成西班牙文，才可以在巴拉圭使用呢？通常来说是这样，没错。不过如果是在台湾的朋友，情况会有些许不同哦。哦，是因为巴拉圭与台湾有建立邦交关系，而且在台北市有领事馆的缘故吗？这样会不会让事情变得简单一点呢？肯定会啊，因为有邦交，台湾的文件就不用经过海牙认证了，只需要经过中华民国外交部的领事认证，然后再提交到巴拉圭驻台北的领事馆进行认证，这样就大功告成了。不过有个小重点要记得，这些文件都要求是原件，翻译本或者影印本是不行的哦。所以翻译的事情要等我们去到巴拉圭当地才办理咯。没错，原始文件可以是中文或英文，在台湾认证过后带到巴拉圭办理翻译就行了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就是，怎么证明我是个有钱人呢？最直接的就是准备一份最近3个月的银行对账单，上面显示账户余额有超过7万美元的金额，这就是最重要的财力证明了。所以这些文件都准备妥当了，就可以打包行李飞去巴拉圭咯。没错，到了巴拉圭还要办几份当地的文件，像是入境证明以及一些当地的背景调查文件。对于不懂西班牙语的人来说，会不会很难搞定呢？其实这些都是办理移民过程中常见的标准文件，流程都很成熟了。如果实在是不熟悉当地的情况，可以寻找移民律师协助，这样应该会更容易一点。好的，那么文件都准备妥当了，这个投资移民大计要怎么正式开启了？这里就是重中之重了。
所有文件到手后，就可以前往位于亚尔松森的衰写办公室申请投资者证明。在这里需要提交一份商业计划书，说明打算如何在巴拉圭投资。商业计划书吗？要怎么写呢？总不能随随便便乱写一通吧？别紧张，这其实是一个初步计划，主要是证明有明确的投资意向，大致谈谈想做什么生意就行了。即便之后有调整，也是可以修改的。最重要的是要出示银行对账单，证明有足够的7万美元资金。哦，原来就是要秀一下财力就能过关哦。那这个投资者证明多久能拿到呢？按照各方面分享的经验，投资者证明通常7天内就能顺利到手啊！太好了，拿到这个投资者证明后，就可以直接冲去移民局了吧？没错，带其投资者证明，所有外国和本地文件就可以前往巴拉圭移民局提交永久居留申请了。那透过这个方式申请永久居留，真的是2周就搞定吗？大部分情况下确实是2周左右就应该能拿到永居卡了。当然有些特殊情况可能会用到1个月左右，但相比临时居留等2年再转换成永久居留的方式，这算是总加速式的速度了吧？那在申请的护照小本本方面，有没有什么要求限制呢？当然有了，首先是必须持有有效护照，最好有效期在1年以上，这样就不用在短期内又忙着更换。要注意的是，目前暂时不接受中国护照的申请者。还有，如果持有的护照不是出生地签发的护照，就需要出示所持护照国家的规划入籍证明。这些都超级重要啦，记得按赞订阅，这样就能保存起来，也不会错过我们最新的影片哦。欢迎留言说说感受，或者有任何补充，也请大家多多指教。现在申请条件和流程都很清楚啦，但投资要怎么投呢？是不是要买房子或者开间咖啡店之类的呢？前进巴拉圭，随意里发挥。投资方式自由到超乎想象啊！除了变身加速师之外，还真的想象不到可以怎么玩呢？有很多选择了，可以购买土地、房产，或者开咖啡厅、开餐厅这样的实体生意，也可以把钱投入到金融业买债券，甚至像是目前很流行的挖矿生意，就是加密货币啦，这些通通都可以。这样看来，到巴拉圭买2个小公寓，做 Airbnb 出租生意，当个包租婆也可以呀，完全可以啊。但还是有一个很重要的规矩要留意哦。难道是台面下的潜规则吗？嘿，不会了，这可是明确的规矩，那就是这7万美元的投资需要以公司名义来进行投资，而不是个人哦。这样就是要在巴拉圭注册一家公司咯，感觉会让移民大计越来越复杂呀。完全不复杂，而且好处多多啊。首先可以注册一家 EAS 类型的公司。 EAS 这听起来一头雾水啊。这是一种股东有限责任制的公司，也就是说你只对投资的那部分负责，万一公司出了什么事，也不会影响到你个人的财产。而且这种公司开设速度超级快，大概3至5天就能搞定。一旦成立了，就可以用公司名义去开设银行户头，还有领取营业执照这些公司文件了。那还不错，不过维持公司日常运作肯定要花钱啊，注册费、会计费、缴税等等一大堆吧？有没有一些数字可以给我们大家参考一下呀？ EAS 的注册费大概从400到2000美元不等，这取决于生意的类型吧。而每年的会计费或维护费大概在600至1500美元左右，这也是取决于有多少生意。有这些估算，就心里有个底啦。其实啊，我还听说投资移民还要求投资者创造工作机会，真的有这个要求吗？没错，条文上是这样写，投资需要创造至少5个工作机会，但回顾过往，好像是从来没有实际执行过这个要求啊。这样选择性执法
会不会不太好啊？所以他现在基本上只是个纸上谈兵的要求了，暂时不用担心。那还有个传言，听说这7万美元是可以分开10年慢慢投资诶。如果是这样，压力就小很多。这是一个很大的误解啊！目前的政策是，必须在拿到永久居留后的90天内，就要完成公司设立，并且这7万美元要实际到位，就是要到公司的账户上啊。如果没有这样做，等于是违背了在申请时对衰写的承诺，有可能会被取消永久居留权哦。不守规矩，后果看来很严重啊。那还是要乖乖遵守，一步到位把钱投进去才行。当一切到位后，就可以在巴拉圭大展拳脚了。你不是想做 Airbnb 吗？那可以成立一家公司，购买房地产，然后将公寓出租。这个 plan 怎么样呢？听起来不错啊。首先可以拿到永久居留，然后经营出租生意就会产生收入，一举两得。对于有意入籍巴拉圭的朋友来说，是一箭三雕啊！因为在巴拉圭本地有稳定收入是非常重要，这也是申请入籍的条件之一了。那么拿到永居后，想要一直维持这个身份，有什么居住要求吗？可以说几乎没有居住要求，只要避免连续36个月离开巴拉圭就可以了。3年才需要入境一次，这自由度高的可以啊。还有，我听说永久居留其实也不是太永久啊，只有10年的有效期，真的是这样吗？看来这里有点概念需要厘清一下。我们一直说的永久居留，这是一个身份，或者说类似一个签证，是出入巴拉圭、居住在巴拉圭所需要的通行证。而你刚才说的10年有效期，相信指的是巴拉圭当局签发的身份证。哦，那我懂了，所以不是说永久居留只有10年，而是身份证这张卡片的10年有效期。那每隔10年重新拍个照片，更新一次，也是很合理呀。对啊，所以无论移民去哪里，都要做好自己的功课哦。不妨继续看看这支巴拉圭的影片，很有参考价值哦。如果觉得有帮助，记得按赞订阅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最新影片啦。感谢你看到最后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。悄悄，拜拜。